司就说他的车子有问题，那这时候有一个消费正义跑出来了，那我今天要怎么办？或者是我今天上网买一条裤子，那裤子我觉得有瑕疵，我觉得它就是拉不起来，那对方不肯赔钱给我，这时候怎么办？这就是遇到一个消费正义。法律上它有规定，它有给他几个处理的方式啦。第一个就是申诉，有3个方式哦。第一个是申诉，第二个是调解，第3个是消费诉讼。也就是说，我们有一个消费事件产生之后，你有很多管道，你不一定一开始就要去告官。就像我们上课第1堂有讲过嘛。今天来学法律，并不是说我一定要跟他告到底，还是怎样。我们可以知道怎样去处理事情。那如果有一个争议产生，一般而言，我们也不会建议说你直接去走诉讼。就像之前，也有，就是之前同学也有问过我问题，那我也是建议他说，我们先去走调解，不要直接去走诉讼。那现在这个消费者保护法，它特别把这个东西把它明文，所以第一个先去走申诉，第二个去走调解，第3个走消费诉讼。申诉跟谁申诉？为什么要特别写？就是有一个消保法，它特别的一个消费者的一个保护单位，消费者保护团体，去找他，去跟他讲，我们这边有一个处理的流程。字可能有点小，所以第一个部分就是跟卖你的人去跟他做一个申诉，或者是去跟消费者保护团体做一个申诉，这是第一个部分。那你申诉完之后没有效果怎么办？去找官，去找政府来帮你的忙。通常在这种消费事件，你就可以去有很多管道会去帮你。有时候你不一定要直接请律师，所以他就会跟你讲，你可以去找消费者保护官。同学们有听过消基会跟消保会吗？这是不同的东西哦。你知道消基会是什么吗？消基会就是消费者基金会，它是一个私人的一个企业，私人的一个机构。私人的消基会，那另外一个是消保会，是消费者保护委员会，这个就是一个政府机构。为什么要这样分？也就是说，消基会它的立场比较超然，它就是一个站在人民的立场在处理事情的一些人。比如说你有一些，我今天大同沙拉油有问题，那第一个跳出来是谁？是消基会，他会帮你一起去想办法处理这件事情。那他会怎么帮你？有可能他会跟你一起去找消保官，那消保官就是消保会的人，也就是说他是一个政府单位，就是特别设计了一个民间团体，让他去处理这件事情，可以不用这么的自私因为有时候我们在找政府单位的时候需要一些流程嘛，那甚至于是他是政府单位，我们不太信任他。那消基会它原则上就是一个民间团体，那我们可以相信他，他原则上跟我们站在同一边。所以你可以去找消基会申诉，他会怎样做？他可能会帮你开记者会，或者是他可能会帮你一起去走诉讼，这都是一个管道。那接下来为什么要去找消费者保护官？他就是一个行政单位的一个官员，那他有公权力。所以比如说一样大同沙拉油事件，消基会他可以干嘛？他可以跟你一起去告他，但是他没有办法对他做一个处罚。他也没有办法限制他下架，但是谁可以？消保官，他是一个政府单位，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关系。那所以我们第一个类似找消基会申诉，消基会不行，我们找消保官。为什么要找消保官？因为他有公权力，他可以去对这个公司或者这个厂商去做一个制裁的一个动作，这是申诉。那消保官还是没有办法处理之后怎么办？调解，有一个特别，我们之前